他们很多领导每次不管打完男生女生，打完之后有的时候把那个劈头盖脸打的那个血都崩到那个手上了，他拿那个酒精往手上喷一喷，然后用那个湿纸巾把手擦干净之后，他又到那个门口旁边那个财神像，他又去拜财神去了。我不知道他在求财神是保佑他发财呢，还是希望财神你不要看到刚才那一幕我怎么打人的？难道财神也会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吗？所以有时候我也在分析他们的心理，他们的心理到底是过于自信还是过于自卑？其实我在分析他们。大家好，我叫许伯纯，今年2025年了，我39岁了。我记得上一次来到一点深情的时候，是我刚刚被救回来的时候，是23年底，当时37岁。因为为什么说我再找你过来聊一次呢？就是最近像王兴的事件啊，其实我会发现很多人呢，就是知道这个事情可能骗，一步一步的过程中，其实我们事后看，包括你自己啊，好多步骤是有很多漏洞的。那为什么说到每一步的时候都没有去及时的做出调整来？我觉得这个是值得去再具体聊一点。对，其实我也关注到了王兴的事件。看到王兴的时候，我想到自己当时其实我就是有事后诸葛亮，觉得自己其实当时到了西双版纳的时候，有好几次，如果我知道这个事件的真相是一个骗局的话，我其实好几次都可以逃走，甚至于强行挣脱。我想可能从我自身的角度哈，因为我不了解王兴，我自身的角度，第一点，我作为这样一个大龄的事业青年，人到中年，其实内心也肯定我对于金钱是有欲望的。那当我对金钱有欲望的时候呢，我就更容易去相信这份工作，这份兼职，我可能去忽略了对他的一个怀疑的态度。包括我记得当时我到了那个西双版纳万达影城附近的万达度假区6期的那个28单元4栋601的时候，我进去那几个年轻人还给我点外卖给我吃，然后他们其实也挺客气的。他当时收我这个手机身份证的时候，他也没有强势的收，他只是很温和的说我们帮你收起来，晚上一起送到宾馆。下午陆续的来了另外几个人，也没有想过跟他们去聊天，就大家可能陌生人见到彼此也不想聊天。其实里面有好几处的漏洞，如果当时我想到去跟那几个人大家互相聊聊天，也许能聊出破绽。或者说当时如果我觉得不对劲的时候，那个时候从一个正常的小区里边，你说我拎着箱子拎着包出去的话，他们也不能把我怎么样，或者说大不了打起来，对不对？包括后来到了路途中他换车的时候还下来撒尿，当时如果感觉不对劲的话，在大路上还没开到山脚下的时候，其实都可以走。但是我每一次都没有怀疑，那种没有怀疑不是因为他们表演的多么逼真，而是因为我内心可能太渴望有一份兼职，一份收入，太渴望自己能够就是有个短暂的几个月，比如说跟组的演员，作为一个跟组的群演，获得短暂的几个月的收入，改变我可能整个一年来的这个就是一个职场的困境。而且我不远千里从上海到了就是西双版纳好几天的那个路途才到那个地方，可能当时心里感觉就好像付出了很多，就好像我谈恋爱的时候，可能如果我一方为另一方付出了很多的时候，就不愿意去让自己变得那么清醒。其实成本。对，是一个成本，沉没的成本。到万达影城是那个地方是一个房间，万达影城它是一个商场啊，对。然后我到了万达影城的时候，当时中午自己打车到了嘛，给他就是通过那个 QQ 拍照证明我在那个影城门口，他让我等。后来等了可能有将近1小时才来个电话，然后他让我就是说自己去找这个万达度假区的，最后找到那个6期这个小区。其实当时如果我不去找的话，如果感觉不对劲的话，对吧？那个时候很自由的可以走，但是我没有想过去怀疑。一方面可能之前在上海之前的江浙沪做这种兼职，不管周末还是说就是说有时候1个月2个月的这种跟组的兼职，我没有遇到过骗局。就在那个时候觉得还是正常的，对，就心里没往那边去，没有想过会有这么大的骗局，居然是跨国的，没有想过。所以有时候我觉得不管是各行各业的人，其实有时候我们多一些谨慎，可能会减少很多不必要的危险。到了那边你找到了那个度假区，进了房间以后呢？其实进了房间那3个年轻人，有3个年轻人。对，一开始3个年轻人，那3个年轻人在屋里在打那个扑克牌呢，他们对着他们的手机的微信群，可能微信里他们有对接信息，看我的姓名就说你是来跟组的是吧？我说对，他就说那我们帮你把这个行李就是放到这个一个屋子里，然后又要给我点外卖，又说让我休息。你是在客厅休息吗？我在客厅休息的。当时也问我要不要进屋子，还有2个屋子嘛，2室1厅。当时我也不困，而且那么热，我就想在客厅里吹空调，然后就没想过这么多。其实你是第一个到的。我其实是那天下午是第一个。你到了以后多久他收你的手机？到了以后，他先给我点外卖，一会儿就过来说就是说让我把手机、身份证交给他，晚上把我们去开宾馆。他就说剧组要保密，然后他也没有强制性的，就说得很温和。当时我心里其实没有怀疑什么，但是这个瞬间其实是应该警惕的。一般的人，我第一次见面，你收我的手机、收我的身份证，这个是很那个明显的信号。但你像我平时在剧组，比如说做1天的群演，他其实
也会就有的剧组会说你这个现场的工作人员就管理人员会说这个手机开静音千万不要掏出口袋，因为掏出口袋就会没收，他怕你可能偷拍明星的照片。有的就是现场的管理的那个领队啊，他会要把这些就是手机收到他的那个口袋里，等到一个袋子里，等到结束再还给你。那个可能还不一样啊，比如说你在剧组已经是在剧组了，它是对公开的场合，等于是你是在一个密闭的空间，一个陌生人第一次见面，你就让你交手机的那瞬间，你都没有警觉。说实话，我真没有警觉。你觉得还是正常的？就是没有想过这些细节可能会是骗局。其实就像一开始说的，可能是因为心里太想获得一份收入了，因为好久没有就是一个长期的收入了。对，当时就没有想过骗局，但是现在如果事后回忆起来，好像处处其实都有一些漏洞和纰漏。收手机的时候有说是什么时候给你订房要进组，他就说晚上会把我们的就是这个行李啊东西都一起送到这个就是宾馆。那按正常，因为现代人呢，他所有的东西都在手机上，对，所以不到那一瞬间呢，他不会轻易交出手机的。比如说晚上要去订房啊，那就晚上去呗。那等于是那一个下午你都没手机玩了。是。所以整个一下午的话，我当时看电视了，当时真的没想过怀疑。如果当时我怀疑的话，感觉到这可能不对劲的话，其实当时那个时候是还有机会走掉的。对啊，因为他们身上又没有任何的武器。当时如果要走的话，我觉得应该是很容易的。他也没有开始做形式上的恐吓。没有，当时他们没有恐吓我，还给我点了外卖进来让你放松警惕也是。对。那天下午一共来了几个人到那个房间？一直到晚上外面天黑的时候，感觉他连我一共来了5个人，是陆续来的，彼此都不认识，而且彼此见了面以后也没有聊天。他一方面说我们不要吵到小区的对吧那个邻居，然后让我们不要聊天，另一方面确实没想过聊天。其实想要处处都有纰漏。如果当时彼此虽然是陌生人，如果真的是主动一些去打个招呼聊聊天，也许能一聊一聊就聊出点问题了，对不对？他们也都很顺利的把手机交了吗？大家好像都没有怀疑，都手机交上去。对，没有人怀疑。那后来呢？后来就到了夜里，到了那个山脚下才就到了夜里几点钟？我那时候因为没有手机，但是那个时候已经很晚了。万达度假区到那个山脚下是怎么过去的？他开车嘛，他中途换了一次车，先是开了10-20分钟，后来中途来了2辆车，2辆好一点的车，就是中途在大路上等了一会儿，来了2辆好的车，把我们分到2个车上。像我那是白色的奥迪，车挺好的，换的司机穿的也挺好的，感觉他们经济都挺好的，没想过会是这样一个局，没想过。就是晚上车子来接你们的时候，还是没有怀疑吗？没有怀疑。是哪一个瞬间让你觉得不对劲？我一直到那个山脚下下来以后才不对劲。下了车，山脚下前面没有路了，只有月光，也没有现场也没有宾馆，也没有什么。那个在去山脚下的过程中，你都没有怀疑吗？只有一次问了一下大哥这去哪儿，就是到了那个奥迪车上之后，那白色的奥迪车，那个车看着还挺好的，他就说去告庄。然后当时没想那么多。那你跟同车的其他的小伙伴在一起没有聊天吗？没有。那个大哥给他们每人发烟，因为我不抽烟，然后就说就发了烟，他们在抽，然后因为我闻不了烟味儿，还把那个窗户摇开一点，往外看看风景，就是一路上没想过有问题，一直到那个山脚下下来以后，这一刻一开始感觉不对劲，因为现场没有宾馆，没有剧组，只有月光和各种树木。问的时候，这个时候他们不回话，这个时候心里才慌了。然后我又大声的问了2遍，结果那几个人开始问的什么？我说这是剧组吗？这不像剧组啊。然后这时候旁边是你先问的还是？是我先问的。然后后面等于他们也是跟你一样，到了那边后知后觉都没发现问题。对，因为下了车他继续给他们发烟抽，我不抽烟，我就开始问了以后，我大声问了2遍之后，这个时候有2个人搭话了，一个说什么剧组，他是从河南过来做餐饮的，另外一个是从北京过来做什么健身教练的，这个时候我才感觉不对劲。因为我平时失业的时候做兼职的时候，只是跟这个剧组相关，这个群演啊、临时演员，我没有做什么健身啊，或者说做什么餐饮的。这个时候大家才感到慌。那慌的时候，后来窜出来10几个穿迷彩服的。就在那个山脚下窜出10几个穿迷彩服的，那个时候就不敢反抗了。那个时候一围上来，那4个司机就围起来有对你们动手吗？没动手一开始，然后那四个司机把一个包给他们，就里面装了我们的手机、身份证，交给他们之后，4个司机在开车后退了。我还回头看了一下那个车，这时候虽然慌嘛，往回头一看，他那个车那2辆车，一个是白色奥迪，另外一个不知道什么牌子。他这2辆车，他因为山上没有路了，他就往后一点点倒回去，一点点的倒。当时就不知道怎么回事了，就心里开始慌了。那你在那个现场有想过各种解决方案吗？或者各种结果？那一瞬间会脑海中会闪过很多念头。那时候很害怕，但是怕的时候不知道怎么回事，就直到那个人给我们掏出手机看各种图片骗我们的时候，其实心里就很慌，不知道怎么回事，不知道怎么回事，就不知道该怎么办。
因为他们腰上都还是有那个的东西的嘛，有刀的腰上，然后直到他们就给我们画第二个饼的时候，那手机上看到各种图片，对吧？各种图片的时候，各种不同的人拿了不同的东西，包括现金的时候，这些图片的时候，心里面其实还抱有一丝美好的幻想，会不会他说的是真的呢？那个时候你们其他的几个人，他的想法跟你是一样的吗？他们没有表达想法，就也是慌中就是那种半推半就，因为那10几个人，有的人拉了胳膊就往前走了嘛，拽着我们的胳膊往前走，没有一个人是强烈反抗的，说我要回去，我不去了。大概走了有10来分钟，因为那个石头小溪流鞋都湿了嘛，然后要往上爬，这个时候那个山不好爬，那个山又要往上拽着胳膊，又要下面托举这个屁股大腿，这个时候包括我有2个人就说了，不想爬了，干脆把我们送回那个小区吧。这个时候他们变脸了，不行，就是拽着你往上爬。之前可能没有讲这么细节，我为什么说把这些细节再问一遍再讲出来呢？就是说很多关键的节点呢，其实是有机会的。那为什么说在每一步到最后，都没有抓住这个机会？我觉得是很多时候啊，一个人性的东西跟人心的东西，或者说有的时候跟自己当下的心境有关系，他就没有做出这个决定。而且这应该不是个例，因为你们一组人有几个人都是那样被骗过去的，都没有做出反抗，而且都来自不同的地方，对，都没有一个成功逃脱的。现在我们回头看，他其实骗术也不高明，对吧？而且漏洞百出，但是为什么就能骗到你们？我觉得这个是需要我们去复盘的，去想一下的。我回来有想过很多次，除了我自身的原因，可能感觉失业太久了，渴望一份收入，或者说当下的生活是在一个窘境，对，就是可能有的时候会想着，我再差还能差到哪里去？然后平时因为他是从我熟悉的这些微信群加我的，因为虽然是陌生的人，他加我的给我发兼职信息的陌生人，他是从我熟悉的微信群加我的。这些群里面，我好像真的没有遇到过骗局，就没有想过自己熟悉的微信群会有这样的一个陌生的隐藏的一个坏人。我觉得是自己可能有时候太相信自己可以掌控的东西了。其实包括王兴的这一块也是一样的，他一步一步的从泰国到那个缅甸，都是有很多机会的。根据他自己所说，他也是没抓住。我觉得某些程度是有一些共性的东西。那我们把这些共性的东西说出来，就是为了大家以后在某个关键节点，比如说亮红灯了的时候，我好提前准备，或者说我在来得及的时候做一些防备。那比如说像你的一个经历或者王兴的经历，你觉得在哪些步骤我们碰到一些什么的时候，我要立马反应过来，条件反射出来？如果是换成现在的我心里首先会反应的是他为什么要给我提供这个机会，然后如果现在让我到一个陌生的地方，就不在我熟悉的江浙沪这个区域的话，我心里会打起12分的精神去警惕。这可能是对你个人呢，他可能有一些应激反应或者说过激的反应，因为你是受过这个苦。但是对普通人来说，他可能这个就有点过了或者怎么样。那比如说平时普通人到某些关键的点的时候，我应该怎么做，或者说有哪些信号它是危险的，那我们做一些什么判断呢？应该首先我们应该是相互对等的交换信息，我需要这个人的身份证信息，可能包括视频，我要验证一下，对不对？如果你不能给我你的身份证的这个正反面，如果说你不能给我视频，不能给我一些具体的信息验证的话，我不能够去接受第二步，不管我处于怎样的一个生活的窘境，这是我现在的一个后反应。就是第一步，就是我们出发之前先要验证对方的信息，比如说剧组的信息、导演的信息，对吧？他邀请你的那个人的身份信息。对。但是这个不太像广告圈的一个行规。对，这确实不是啊。那这样的话，可能是对很多，比如说像你一样做兼职演员的，他就会错失掉很多机会。对，因为在这个圈子，其实做兼职的人很多，没有人可以就来个一个双向的交换。那我们怎么在正常的工作跟我防止被骗的这个找一个平衡呢？对吧？因为如果是说我们做的太过了，它会影响到我正常的工作。比如说我一个群演，我做的太防备了，那我就失掉很多机会。确实，那按照这个逻辑的话，我在某些时候，比如说出发前，我能做一些什么？我觉得至少我要验证一下这个工作信息的真伪吧，对不对？这个工作你不能就像我之前的跟组写的这么笼统，因为确实很多剧组他招跟组演员的时候，其实他是不会提供这个剧的真实的名字，也不会说是哪个导演，哪个主演，他只是简单的说一下地点，简单说一下一个大概的一个构成。我觉得至少可以要求知道这部戏它的名字啊，它的一个
导演团队或制作团队啊，对不对？或者说具体在哪个城市，你得给我一个很具体的信息。对，比如说如果他们已经开机了，那有没有一些宣传照，对吧？对对，你包括我在那边，你想被骗过去的，还有像那种做餐饮的，他被老乡介绍从河南介绍到西双版纳，说那边这个就是暑假夏天嘛，那个餐饮生意好。其实我觉得，如果换成我现在的，我觉得他既然要介绍，那你要跟我一个具体的，对吧？具体在什么地方、地点、具体的地址、具体的哪家酒店或哪个公司，你要在网上查明去核实，甚至于打电话到当地。去核实，如果他不能给到一个具体的地点、具体的这个就是公司的名称或者餐饮的名称，包括那个北京的健身教练，他不能给到你具体的名称，你不能这么随意的相信。是，然后这是第一步，就是我们出发之前可以做一些初步的判断。那到了那里呢，我们能做一些什么自救的手段？我觉得如果换成现在的话，既然你对方要我就是用手机自拍照发给你，通过这个 QQ 证明我在这个地方，我觉得我应该也把这个照片同时传给我的家人，同时我可以发到我的社交账号上，我要证明我这个点此刻我在这里，万一我出了什么问题，像王鑫的女友，她可以用证据去向相关部门寻求帮助。比如说在某些关键的点呢，就是收手机的这一块，如果现在的你会做一些什么？就现在的我，如果在遇到任何的一个兼职场合，他让我收手机，我可能会选择我说手机我可以放在口袋里不掏出来，静音或者关机，但是我不会再选择提交。像现在我在做兼职，他遇到就是说要交手机或者说要静音关机的时候，我会选择静音不掏出来，但是我不敢手机上交了，因为我被搞怕了。对，因为现在有好多场合也是不让拍照啊。对对对，他会提供那种一致性的密封条，对对对，把镜头贴掉，对吧？这个我可以接受。对，因为手机跟身份证对个人是很关键的一个东西，所以这个东西千万不要轻易的给到别人。我一直在想啊，就是在那个山脚下有没有自救的可能？如果我还是回忆那个山脚下，突然窜出来10几个人，而且腰间是有刀的，我不知道怎么自救。假如当时如果我跟另外4个人，就我们5个陌生人，如果一起反抗10几个人的话，我没有把握能够胜过他们。如果你当下就跑呢？那个地方路都看不到，你看你像那白色的奥迪车，它往回开都是一点点倒回去，根本就没有一个转弯的路。那你往草丛里跑，往树林里跑呢？那些树林里，说实话，走的路都是那个石子、小溪流，都会把鞋给弄湿。在那儿，我真的想不出，如果5个人对抗10几个人，怎么样可以逃脱？怎么样可以就是说胜过他们？就是比如说我先不管地方，我跑出去躲掉他们的视野，我等到第二天天亮，我想办法呢。有没有想过这个？其实我回想那个环境啊，好像躲不开。为什么？因为那个环境，我们5个陌生人对这个地方是一无所知的。不知道往哪儿跑可以躲起来，而且那个地方它不是有一个正常的山路，你没有办法跑起来，都是泥土啊、小石子、小溪流，而且那10几个人突然窜出来，他们对那个地方是很熟悉的。我觉得要等到那一步的话，可能有点晚了。最好是在市区的时候就开始做防范。等到山脚下的话，山脚下来不及了。我觉得是来不及。想不出任何办法可以从那10几个人里面挣脱出去，想不出来。其实你们几个人，我通过你的表述，从始至终一直没有形成合力。因为彼此都不认识，对，就像你也知道，有时候哪怕拍广告现场，不认识的人都不会聊天，都是跟见过人聊天。但是危险来临的时候，可能会需要快速的分一个边，对吧？对，如果当下，比如说在路上你就觉得不对劲了，那我就立马形成合力的话，有可能是有机会，至少在路上，对吧？是，包括我被卖到那个国家之后，其实在那儿。我只看到在那儿，其实很多同胞也没有过所谓的齐心协力嘛。只有一次在那个宾馆，然后那个红莲宾馆的时候，有一次他们就买来一群越南人嘛，他们是有齐心协力的反抗，但是反抗结果是失败的。结果失败，有的被打残了，有的被打的就是很严重，有的呢反正就受伤了嘛，那只能在那个上下铺里先躺着。他们其实真的有很努力的去反抗，但是我们的同胞可能没有这么想过这个方式，因为到了那个地方想你再齐心合力已经很难了，是等于是一个监狱一样，对吧？对，那这是你的这个经历啊，我们再细化了一些。像王鑫的，他其实整个过程他讲下来的话，其实也蛮有很多节点是有机会的。比如说，如果你来看的话，你觉得是哪些是错失了机会，但是有哪些最终得救的话，有哪些是做到了好的地方？我觉得得救，我觉得很感谢他的女朋友。从我的角度，他的女朋友处处在帮他去争取，去发出声音，去搜索证据。如果不是他女朋友的话，可能他
很难被发现它的一个线索，这是从得救的角度。那如果从细节的话，现在想一想，就像我当时在上海都可以失业，怎么会有这么好的一个跟组的机会在云南给到我？现在想一想，其实挺讽刺的。同样，那像王兴在内地的娱乐圈可能获得一个机会，其实挺不容易的，对不对？大家也需要生存，那怎么会人家泰国这么多的人都在抢饭碗，怎么会轮到我们一个外国人去当这个演员，当一个角色？其实想想很多地方还是很有漏洞的，包括他说到了曼谷是吧？那个机场，到了机场下来之后，那个地方想一想，就是既然人家都能来接你，为什么都没有一个剧组的一个模样，对不对？其实某些套路跟你的一样的，跟我类似，其实套路，但是我只是事后诸葛。如果身处当中的时候，如果我换位成王兴的话，可能我也很缺少一个生存的机会，一个谋生的机会，也缺少收入，也缺少很多一个持续的机会，也会因为渴望生存而迷失了对这个环境的一个判断。对。我看他的那个经历过程，我觉得他们做的最好的一点是说，他跟他女朋友设定了一个暗号，这样呢能让他女朋友在及时的发出信号。是对，这不耽误最佳的救援时间。但我觉得可能是他，因为我的分析，他可能并没有这么警惕。他如果这么警惕，就不会就一步步的上当了。他可能只是习惯性和女朋友形成一个联系方式。他可能是习惯性的，就是因为是到最后了，最后他开始觉得警惕。第一个呢，我看他的经历啊，第一个是说他在国内就开始有一些担忧，但又不想错失这个机会，包括他身边人也劝他不要去，所以在事前他其实是有一些知道这些危险在的，但是在一步一步的过程中呢，他没有抓住这个机会，最终呢，可能到自己已经来不及自救的情况下，他跟他女朋友发出了求救信号。是，就是到了，就像我最后很狼狈的时候，通过报平安的时候，向我的家里向我的发小发出了信息。其实这个时候已经就像到了那个山脚下，已经是有点就是亡羊补牢了。所以我觉得很多时候大家都是被生存冲昏了理智。像你那个宾馆啊，你被抓的那个宾馆是在红莲宾馆。对，我想问一下，你后续还有知道他的信息吗？还在吗？那个宾馆？至少我被救回来的时候，那个宾馆还在。现在可能经过就是国际上的打击，我相信那个宾馆可能里边没有，就是不能再做这种坏事了，对吧？可能只是一栋就是成为历史的建筑物了。但是我在里边的时候，其实有看到过不同的场景嘛。因为当时我记得我被随机分配在4楼的宿舍，那被分到那个团队是7楼的。那在那边从7月底被卖过去，到10月初被救回来。其实陆陆续续看到各种各样的人，包括因为每天从早上10点半到夜里2点都是一个非常折磨人的时候。那夜里2点之后呢，那90%的人他是出不了业绩，只会被继续的被殴打、被折磨。因为现实是很残酷的。我们知道有一个很大的现实，就是东南亚所有的国家的那个灰色集团，他们的项目是雷同的，都是互相抄袭，他模仿，他没有一个独家项目，所以导致很难就是做出业绩。他们的所有的项目都是从别的不同的就是灰色集团模仿过来的。所以在那边有时候夜里我们被体罚完之后呢，那外面会有面条嘛，那在那雇佣兵的监视下，我们一边吃着面条，也会就是拖着那个有点瘸的腿，也会互相去聊天。还是可以让你们自由的去吃面条。面条就在门口嘛，每栋楼的门口会放几桶面条。然后就是说，如果你表现出吃面条的状态，他那个雇佣兵就不会上来制止你，他们在远处监视的。有时候我们互相一边吃面条，也会互相私下聊，因为日子这么苦，又看不到活下去的希望，会聊天。我记得很清楚的，有一个人挺可怜的，那个男的他是1991年的2月份的，也是从内地的一个兼职群被骗过去的。他叫张玉峰，弓长张，玉佩的玉，山峰的峰。他跟我，现在我还记得他家乡。他说他的爸爸住在他的老家嘛，住在河南省商丘市民权县刘甲村，好像是文刀刘贾宝玉的贾刘甲村。他说因为他其实中间每个月会有1到2次报平安的机会。他曾经有一次报平安，他试着向他的就是爸爸、妹妹，还有他的就是像他的那些外婆和奶奶家的亲朋好友，就是微信里都偷偷的发了一些信息，试着向他们传递了信息。到第2个月呢，他又发了，但是没效果。后来再有一次报平安的时候呢，他发现他的爸爸、妹妹，就是他爸爸和亲妹妹，把他的微信给拉黑了。屏蔽了，然后他的那些亲朋好友呢，就是什么表哥、表舅的叔叔呢，没有拉黑他，但是呢，就朋友圈动态正常，他不回他信息了。只有他叔叔回了一句：“你爸的意思啊，还是希望你能回来的，你照顾好自己。”然后就再也不回了。然后他很绝望，他就是人绝望的时候是没有办法流泪的。他夜里吃面条的时候就跟我去聊，他说
我想想吧，我跟我爸我妹的关系也不好。首先，他91年的一个人，在23年的时候已经32岁的，显然人生也是事业无成的。然后呢，他说他很小的时候，在他3岁，大概3岁的样子，他母亲就去世了。他母亲去世之后呢，那他跟他妹妹呢，分别就是被养在奶奶家和外婆家。他父亲又出去打工去了，他父亲打工好像到了新疆还是什么地方打工。后来呢，跟别人也做点什么小生意，后来赚了一些钱。那赚了一些钱回来之后呢，他并不是想把他和他妹妹带过来好好的抚养。回来之后，他首先就选择了2婚，娶了一个老婆。后来那个老婆呢，把他父亲的钱骗走了很多，然后这个第2次婚姻就失败了。失败之后呢，那他开始就慢慢就没有办法上学了。没有办法上学之后，他就开始了，就是说也开始打零工了，跟他父亲到处去打零工。他父亲呢，可能这些年攒了一些钱，然后呢，他记得很清楚的就是说他在外地打工的时候呢。有一年就是在19年之前，他的妹妹结婚了。他妹妹结婚是在商丘附近的一个小县城。结婚以后，他特意回去看他妹妹。他妹妹当时，他妹妹跟他父亲都觉得他混得不好，很寒酸，就是一种很嫌弃的感觉。这是他口中跟我描述的。然后呢，他当时把身上仅有的大概我不知道是1000还是3000块钱给他妹妹了。然后他妹妹一边接过钱呢，一边还挺嫌弃的。他说他妹妹啊，跟他妹婿。好像都比他小2岁，他妹妹跟他妹婿呢，就是在老家那边专门做那种空调的拆迁啊、维修啊，就那种工作。也现在也有孩子了，然后他们平时一直对他就很冷淡，就总觉得他好像混得也不好。然后呢，本来他跟他妹妹分别寄养在这个就是奶奶家和外婆家，所以他们这俩之间关系也不亲。所以有时候他心里有很多的苦，也没有办法向他们诉说。他有时候只能到他妈妈的坟头上，就回到老家，到他妈妈的坟头上去哭一哭，倾诉一下自己这些年也不容易。所以他很难过。他有时候想，他跟我说过，他说要是有一天真的还能够活着回到国内的话，我真的想去问一问他，你为什么就没有一点想救我的心呢？他说，我知道想要就是被救回去很难，但是他只是希望他能有一份心。他哪怕当时微信他们不屏蔽他，只是跟他表达一种我很想救你但我没办法的话，也许那份感动，那份精神的安慰可以支撑他，让他有一份想要活下去的动力。但是恰恰他们不仅没有安慰他，没有回复他，选择把他微信拉黑屏蔽。只有他唯一的一个叔叔回了他一句，你爸爸还是希望你能回来了，你多照顾好自己，就再也不回复他了。那些亲朋好友不回复他，但也不屏蔽他。为什么呢？可能就是因为他跟他们按他自己的分析，他和他们之间关系不好。再关系不好，毕竟是自己的亲戚、亲父亲跟自己的妹妹啊。但我说实话，我既不理解，我似乎又能理解，因为我自己的原生家庭，我的父亲对我也没有尽过责任，而且他很有钱，他还不是那种没钱的人，他现在也是一个事业单位退休的领导。所以我觉得有时候，我觉得很讽刺。有时候我对一些人，我既不能感同身受，我似乎又能理解，又说不出为什么可以理解。说起您父亲呢？就后来你出来以后有去找过你父亲吗？我没有找过他，但是我的发小有找过他。我的发小他其实当时在救我的期间那几个月有去找过他，就是到了他退休的那个单位，然后问他们这个领导退休的这个领导现在住在哪里，他们给了他地址，因为单位肯定是留有大领导的地址。他在那个县城那个河岸的独栋别墅是第几排，他一个独栋的一个联排别墅嘛。你父亲的条件是很好的。但是对我也确实没有过好，而且他确实有过好几段婚姻，而且他除了我这个第一段婚姻，他其实后面那几段婚姻他也没有对他们负责，不管有没有孩子，他只是最后一段婚姻可能到了人老的时候了，需要一个依靠了，就没有选择分开。那最后一段婚姻的女儿，他是给他安排了很好的工作，大学毕业。所以有时候对于张玉峰这样的人，我似乎我能理解他，但是我做不到感同身受，我只能理解可能人与人之间的感情。我会觉得人与人之间能够相近相亲，可能不是因为血缘，只是因为感情。那他们没有在一起生活，他父亲一直在外面打工，他跟他妹妹又分开在不同的奶奶和外婆家生活，所以他们之间可能除了血缘之外，可能没有什么感情。这是我的理解。对，您最后不是被救了吗？你救的过程中，你一些可能平时工作的同事啊，会让你捎带信息啊，或者发出让你带求救信号出来吗？当时有一个遗体美容师，他是在北京工作，他因为从来没有失业过，只是因为在他的那个行业的微信群里看到这种到云南做遗体美容的一个兼职，被骗过去，是个女的嘛。这个遗体美容师他也不确定我能不能被救，对不对？就是他就说，如果能回到就是内地的话，他真的想看一看，就是想要是能看看他的儿子该多好。他的儿子在2023年的9月就要上小学了。所以他其实很想，就是说能回去看一看儿子，可惜他当时说感觉再也看不到了，他就觉得自己也可能是一个认知的错误，意外的相信一份兼职可以获得一次意外的收入，请个年假，结果这个年假一去不复返了，所以他其实心里面也很悲惨。当时我又想要不要到北京帮他看看他儿子，但我不知道他具体住在北京什么地方，他们家。你们在平时是没有透露对各自的信息，说比如说你们只要有一个人出去，我
全帮人没有透露，因为大家平时只有夜里，因为平时不准聊天，那只有夜里可能就是说，因为像每个人的宿舍都会安排1-2个老人，就不同团队的老人，什么小组长啊，大家都不敢瞎聊，相互也不是那么信任，对，都不信任。我们只有在外面，就是每层楼夜里放那桶面条嘛，吃面条的时候偷偷的聊一聊，只能在那儿偷偷聊一聊，互相诉苦。就是这个遗体美容师是想出来，其他的有让你带信息出来吗？没有，其他的就是因为大家都看不到能出去的希望。不确定能回去，就每个人都只是在诉苦，在倾诉自己的人生的不容易，没有人相信，就他们都会，就包括我自己当时打一个问号，到底能不能回去，能不能活着回去，打了一个很大的问号。其实，像你刚才讲张一峰，他后来有出来吗？有他的后续吗？我没有他后续，遗体美容师也没有，没有后续。至少我知道我被救回来的时候，他们两个都还活着。当时他们俩也属于那种到月底如果再没业绩肯定就要被卖掉了，但是他们后续我不知道，所以我也不知道他们现在人在何处，是在人间还是在另外一个维度，我不知道。那像你回来以后啊，经过采访，应该很多人也认识你了，有没有说同样的那种经历来私信你找你分享或者跟你倾诉？有很多，我有很多跟我私信，他希望就是说家里的孩子失踪了，因为有很多家里孩子都失踪在西双版纳，最后就查出来孩子最后的一个内地的行踪在西双版纳，但是他不知道该怎么办。那我说我当时也是到了西双版纳遇到了坏人，那怎么办？我觉得那只有向当地的部门的工作人员去寻求帮助，因为我也给不出什么具体建议，我能回来已经是祖国的力量了，对不对？那只有去寻求帮助。我觉得人间正道有沧桑嘛，对吧？那说完这些，我们聊聊你最近的一个生活。出来23年出来以后，到现在目前的一个生活状态也是很多人关心的。比如说，妈妈的房子被卖掉了，房子现在还有住在亲戚家吗？然后欠亲戚的钱有在还的怎么样了？你自己的工作怎么样？这也是很多人关心的啊。对，我妈妈房子卖掉之后呢，她一直住在亲戚家，因为亲戚家也不止一套房子。然后我那亲戚的房子呢，因为小的地方房地产它就是也没有这么高的出租率，他那个房子一直空着在那个郊区，他就一直住着，先免费住着嘛。等到我有能力的话，可能再给他买一套，这是我的想法。那亲戚的钱呢，因为都是外婆家的人，他们倒没有硬催着我还。然后我去年的收入还了一点点，因为去年24年的收入也不多，说实话，工作我去年也不稳定，已经在还了，只是还了一点点，还了一点点。因为我23年底回来之后，首先23年11月、12月那2个月，我是每天睡不着觉的，因为在那边你想从早上10点半到夜里2点都被折磨，2点之后又被折磨，我每天睡不着觉，所以我到了23年底，都到了24年初，因为找到一份新工作的是24年的1月2号，去一家公司做人事就是招聘加培训，就2块嘛。然后当时我才就是强行让自己，我买了那种褪黑素，强行让自己每天晚上能睡着觉，因为要正常的朝9晚6的工作。但那公司呢，因为公司也在裁员优化，到去年就是下半年的时候，然后他就又失业了。对，又失业了。后来呢，我就找一份兼职做，这兼职是教育机构，从24年9月到12月初。那在这些教育机构呢，我平时就做这个就是学生导游的兼职。那每天他会派到上海不同的中小学去做这种学生的导游。所以其实现在你的工作是不稳定的，是不稳定的，可能自己的生存还是有一定问题。那你有什么规划呢？比如说我先解决吃饭的问题，那我后面还有还账，还要给妈妈买房子。按照如果一直做兼职的话，其实是蛮难的。对，我其实也在找全职，我发现现在职场的全职太少了。我有陆续去不同的公司面试，我觉得现在竞争好大。包括我现在有时候还是会做一些兼职嘛，就除了这种就是教育机构的兼职，我也在就是有时候还会跑一跑剧组，因为也没有什么全职可以做。因为你这个事情啊，好多一点深情的粉丝也是替你着急，是，甚至好多粉丝在留言给你出谋划策，比如说让你做直播啊、带货啊。我有看到私信，他们说让我可以做直播做带货。我在想，如果做直播，我每天聊什么，对不对？如果说偶尔做一次直播还可以，如果让我天天做直播，我觉得可能我1个月都聊不到，都没话聊了。就聊聊你的生活呗。我会觉得我的生活很单调。如果让我去带货，我都怕我卖的东西万一给别人的质量不好，我自己都觉得很惭愧。所以我不知道该干嘛。当然我也会在慢慢的寻找我的职业方向。问个私人问题啊，就是现在是单身吗？还是有找对象吗？没有，现在我感觉生活都是一本难念的经了。我现在我觉得不用想别的嘛，我想先把面包变得可以更持续一些，然后就会再多一些别的方面的想法。跟你前妻还有联系吗？
我跟他没有联系了，因为他其实他现在也在另外一座城市，因为他在上海。当时其实23年底的时候他也失业了嘛，因为他在那家韩国人开了公司。我们最后吃一顿饭之后他也失业了，所以他现在离开了上海，也没有回家乡，他去了一个陌生的新的城市。然后我们彼此就没有再联系了。就是我们再回到前面呢，因为我们做这一个续集的目的就是说，像我们在23年分享了以后，还是有很多人上当，特别是像王兴这个事情闹得这么大，那我就在想是说把你邀请过来的，就是说怎么能让更少的人被骗，怎么能让这些我们普通的观众、普通的用户在身边看似一些日常的过程中，能识别到一些诈骗的事件。我觉得如果防止被骗的话，最好是不要带个人的感情色彩，因为当我作为一个人，如果感情色彩过于浓烈的时候，你容易失去理智。从2023年到现在1年多了，缅北那边它的诈骗手段有一些更新吗？我觉得一定在升级。你像我23年，我是因为这个就是做跟组演员就被骗的，但你像到了王兴这里，他就变成了一个角色了。所以我觉得他们一直在更新，因为所有被骗到那些灰色集团的人，首先手机是带不出来的，就即便能够有幸被救回来，手机带不出来。那手机在他们那儿，他每天都翻你的各种微信的信息，每天看各种行业的人的微信的群的信息，他在学习，他在升级。我们希望大家如果看了这个视频以后，更能的知道这些骗术。其实骗术不复杂，只是说我们在生活中多提一个心眼。那同时我们也希望许博生在接下来的日子把自己的生活过得更好。是。而且我觉得其实有时候我觉得可能除了很多观众在看这个视频，可能也有灰色集团的人在看这个视频。其实我觉得那些灰色集团的人，我也去分析研究过他们的一个心理，为什么他们对人是这么残酷的？他虽然自己是一个人，可是他对待那些人的时候，他是没有人性的。其实我有好奇这个点，然后而且我听他们很多人聊天啊、谈吐各方面，很多是从农村长大的。其实这一点也是让我觉得很恐怖的，因为在我23年之前，我形成了一个认知，就是农村人是淳朴的。那城市人是城府的，但是呢，我会发现，就是尤其经过2023以后，会发现这些所谓的有城府的城市的人，其实他们的内心做事是有分寸感的，有边界感，他并不会去逾越一个边界，也不会把一个事做到一个过度的极致。但是这些看得很淳朴的人呢，有很多。他可能做事，第一点他没有边界感，第二点，当他发现了他的一个利益的点子之后，他可以为了追求这个利益的最大化，他可以不择手段，他可以打破这个就是自己的一个原则，这一点就跟淳朴是相反了。所以我曾经认为的所谓的农村人淳朴啊，城市人城府，我经过2023这一年的经历以后，我是完全打破了这个认知，我是完全颠覆了这个认知。就人是很复杂的动物，他不是说有固定模式的。对，我会认为就是人他这个本性是多方面的一个完善，可能360度，只是在一个没有了我们中国这种法治的一个约束下，他会把他性的邪恶的一面无限的放大。但是我有时候我也会想，我最后就是我能被救回来，然后当时我也在想，那个不管是那个团队的领导还是那个公司的那个代理，他放我一马，他可能也动了一个善念，就不管他是为了得到你的赎金也好，为了你的对他的说话也好，至少是某个瞬间是打动到他。对，我觉得人是没有绝对的恶和善，没有绝对的好东西坏东西。就像你说看到在那个东南亚那个地方，其实我看到了有很多，包括在那边，其实我有遇到一些女的被骗过去，但不是跟我同一批，就是她可能是在不同的公司之间来回的贩卖，来回的就是转卖嘛，有可能卖个3次以上没业绩，可能就会轮到一个很可怕的一个人生的一个终点了。我在那边其实我有遇到被卖过来的不同的女生，我跟她们有聊天。其实不是每个女生都像我们说从微信兼职群被骗过来，也不是说每个人都被骗到泰国、骗到西双版纳，那是怎么回事呢？我在那边有跟几个女生夜里吃面条的时候去聊天，她们在内地是做什么工作的呢？她们在内地，她们也是很早不读书，在一些不同的省份，比如说中原的一些不同的省份，就是很早没有文化，到一些省份的夜场工作。那平时也会遇到有的大方的客户给个100、200的小费啊，但是呢，他们在23年那年呢，一开始他就是遇到了。客户就是可能一个月来个3、5次，每次给他很大方，给他小费500、800、1000，就一次比一次多，是不是很心动？我就把这个大哥可能当成财神爷供着了，是不是？还加了微信，结果呢，这个大哥给他又隔了1个月不联系，又突然给他微信转了个几千块钱，说要带他来旅游，付个预付金嘛，给他订机票到了泰国。这一到泰国后来就被卖掉了，然后被不断的转卖。那还有的呢？还有的就是有的大哥把他就是先带他把他就订机票给他订到福建的厦门或者福建的某个城市，然后带他去就伴游嘛，伴游给了他一些更丰厚的报酬，然后呢再过一阵再
再就是带他去泰国旅行，然后把他卖掉了。所以我会发现有很多夜场的工作人员，他们也只是想遇到一个大客户，就像我们工作需要多一些奖金，他并没有想到这些大客户其实是在把他们当鱼去钓他们。所以最后因为相信了大客户的大方，最后一步一步落入到这个东南亚的这个灰色集团手中，这是我遇到真实的。那你们那边有没有那种，就一开始他是被骗过去的，他不情愿各种，但是后面呢，做着做着他业绩做好了，变成了大佬，就人性的泯灭嘛。有，我在那边，因为不管是我住的那个4楼那个宿舍，还是在就是7楼，我有听到不同的团队，有的小组长，有的现在甚至成为团队领导了，他可能曾经的几年前。一开始可能也不情愿，但是他运气好，可能碰到大客户了。他这个客户呢赚到很多钱，然后呢他可能运气好又碰到下一个客户，再下一个客户。当他不断的遇到大的客户的时候呢，又赚到了钱，聊天能力也升级了，在那享受到了金钱的诱惑，享受到很多可能包括这个性别之间的这个两性的诱惑，心态就变化，心态变了。他到最后泯灭成了，他不管成为小组长还是成为一个团队的领导，他的人性被泯灭了，他也学会了残暴别人。他残暴别人的时候毫不留情，甚至听到这个人的口音可能是老乡，可能是同一个省份的时候，他毫不留情，他不管打人，不管卖人的时候，不管是让视频去敲诈勒索对方家里的时候，毫不留情。就是我发现人性会泯灭的，他可能曾经也是一个无知的一个年轻的人，也曾经也只是一个谋生的人，但是到最后他人性完全泯灭了。所以这些人，如果我们去追根溯源，在那边，不管是所谓一个公司的一个大老板，还是一个团队的领导，还是像下面的小组长，他曾经不管出于什么动机，什么样的一个命运的一个机缘巧合，到了东南亚，他最后一旦他能在那儿生存下来，不断的生存下来，这个物质超过了他在内地每天奋斗的这个物质的基础，满足了精神的需求，甚至于逃脱了一个社会的法律秩序的约束的时候，他已经完全泯灭了人性。他在那个过程中慢慢的人性就转变了。对，这些人他都不是一次性的泯灭的。我发现他的人性是慢慢的泯灭的，没有哪个恶人从一生下来就说我要做恶人，他可能只是到最后他发现他想做善人的时候他做不了，又获得不了他想要结果的时候，他误入歧途，他发现恶可以给他带来这个所谓的一个意外的成功，他慢慢的就模糊了善与恶的距离，他认为善恶之间只是他的一个生存的方式，他泯灭了人性。就等于从一个被打的角色换成打人的角色。对，就像你之前有聊过，比如说那些小组长啊，他一赚了钱呢，或者到他休息的时候，他会吸毒，会找小姐。对。那我会在想，他费那么大劲绑你们过去，他为什么当地的那些有可能也是华人或者说东南亚的人，他不绑那些的？送进来我就不给你出去了。他们也是背后有他们的一个支撑的。我记得很清楚，当时像那个他那什么就月度的那个团队的冠军前3名，他们发了很多现金嘛，他们也会叫外卖，叫不同的那个两性服务嘛。那两性服务可能进来很多人，里边有越南人，有缅甸当地的，也有可能就是国内的，中国的，还有就是像俄罗斯的，还有就是泰国的。但他们进来呢，就被挑选嘛，选上谁就标个价给现金。那他们进来不是说他们自己进来，他们背后有他们的领导带着他们的雇佣兵进来的啊，就是一个一个都是一个势力范围。对。但是后来呢，就是比如说像我隔壁那个宿舍那个人，他就是开了单，是团队的前3名，他那找了，比如说他叫了一个俄罗斯的，就是6000块一夜嘛，6000块一夜人民币现场给钱，然后听他们聊天，虽然人家中文很差劲，但听聊天才明白，他们也是从 Telegram 这种电报软件被骗到这儿了，被控制起来的。就是那些就在那儿从事两性服务的人，除了缅甸当地人之外，有很多外国的人也是被骗过去。对，他可能也是通过像 Telegram， 通过一些不同的聊天软件被骗到了，可能就是缅甸附近，骗到了这个就是东南亚或者说泰国，然后被控制起来的。他们也是身不由己。是等于像你们那里，就是叫小姐一次要6000。他是最贵的那个俄罗斯，他最普通的我看他给了800。是哪里人？就是缅甸当地或者是边境附近的中国人。像你们那个公司多吗？些叫小姐服务？就他们在那边，就是只要你有钱，他可以就是那边的每层楼的雇佣兵可以帮你通过软件叫各种，不管吃喝玩乐都可以叫进来。包括我们看到就是花钱，还有叫进来穿山甲。比如说像你这样虽然你没出单了，如果你出单了，你赚到钱了，你想叫一个雇佣兵会让吗？可以啊，因为他叫进来你给钱就行了。对，在那里这个他是不限制的。对，就等于到了夜里2点之后，你想做任何事，你除了出不去，想做任何事都行，只要你有钱，但出不去。对，如果比如说像你这样，我打比方，你叫的话，你那个组长会不会眼红又过来打你？因为能开单的人他就不打了。因为一旦你能开单的话，组长可以有这个业绩提成，他是一荣俱荣，一损俱损嘛。因为能开单的人，他组长、团队领导他都会有相对应的收益，但开不了单、做不出业绩的人，对他们来说就是废物。对。明白。那你回来以后有没有觉得自己这个心灵受到创伤？我去
找一些心理咨询相关的？我向他们寻求心理的一个引导。他也会说，他说，其实人呢，通常有2种心理的一个位置，就不管到人生任何阶段，一种叫偏执对抗心理位置。一种叫抑郁心理位置，就人抑郁。他说他给我解释了每一种的心理位置，他都会有不同的一个角色的转换。他说我是需要调整自己的状态，而不能不停的摇摆，调整状态。他们给我做了心理疏导。那您觉得您现在的这个状态恢复过来了吗？他们给我的测试是现在恢复到一个正常状态了。对，因为都吃胖了嘛，现在恢复到一个正常的状态。因为23年年底的采访你的时候啊，好多观众也在说，会有疑问了。他说怎么都不哭，然后表情有点那个夸张。对对对。我站在边上，我知道你的状态啊，好多用户啊，他看到他不理解啊，就是那个时候你的状态是完全没有恢复过来的，因为刚回来嘛，可能有一些心理创伤在那个阶段，包括你的表达会更激动一些。那个时候我非常激动，因为那是我第一次接受采访。其实说实话，虽然我回国内有很多采访，其实在一点深情是我回国内的第一次正式的这种就是讲述这个故事。当时我回忆的时候，我感觉我的语言都是错乱的，因为我回到每一个环节我都是惊恐的，因为那是一个我觉得我没想过的地狱嘛。因为如果没有那2023年的话，我不认为我这一生会遇到这样的一个环境，所以当时很惊恐，就是我整个是错乱的。而且其实我在那个地方，在东南亚那个地方，我整个是没有一滴眼泪的，因为在那儿是很绝望的。我不管看到生命的无常，还是看到那些身体的就是被残废，我在那边除了感觉到自己也很绝望，可能某一天变得跟他们一样的一个下场和结局，我是没有办法流出一滴眼泪的。所以我回国以后，我会发现我看很多的电影啊，很多电视剧，到了一个关键时刻，我觉得很假，因为在那儿我看到这么多无常的生命，包括有的人把舌头咬烂了，有的人就是太绝望了嘛。把舌头咬烂了也没有办法，就是离开这个世界，因为咬舌自尽可能是一个古人的说法而已。所以那个时候每个人都是绝望的，哭不出眼泪，面部哪怕被打的时候，每次从屁股往下被打的时候，打完之后在那个空调房里面头上出的都是冷汗，不管是我还是别人，但是脸上做不出表情，因为已经麻木了。所以我觉得人到了绝望的时候，基本上都是麻木的。然后看到网上的很多网友的评论，就是那个高光时刻，就是你去说服那个组长的时刻，那一段大家都觉得是救了你的命，那个是关键时刻啊。我就想问一下，那一段是说你提前自己心里盘算过很久，把那些点呢都梳理清楚，再一口气表达，还是临场发挥呢？其实我是临场发挥，但是我其实真的在我去请求的时候，当时他不是说一气呵成，那个过程我感觉我虽然身上没有手机，但感觉过程持续了差不多1小时，我就是语无伦次的，我想到啥说啥。因为当时我感觉那是我唯一一次争取生存的机会。作为唯一一次争取生存的机会，我不知道怎么生存，我只有通过之前的1-2个月，我观察他们就对他们的察言观色，看他们每天的行为，他们的每次的行为，我在想怎么样去打动他们。就比如说我在第7楼，你想那7楼2个团队，他每个团队都有自己的不同的折磨人的方式。他们很多领导每次不管打完男生女生，打完之后有的时候把那个劈头盖脸打的那个血都崩到那个手上了，那个领导很夸张，那团队领导很夸张，那手上崩上血之后，他拿那个酒精往手上喷一喷，然后用那个湿纸巾把手擦干净之后，他又到那个门口旁边那个财神像，他又去拜财神去了，因为他每层楼都有一个财神像在门口。你想，你刚把人打的那个就是生死不明的时候，你擦完手就到门口去拜那个财神像去上香，我不知道他在求财神是保佑他发财呢，还是希望财神你不要看到刚才那一幕我怎么打人的？难道财神也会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吗？所以有时候我也在分析他们的心理，到底是过于自信还是过于自卑？其实我在分析他们。所以当我唯一的一次我觉得可以去争取生存机会的时候，当时我心里想的就是，如果我不去争取这次生存的机会，我必死无疑，因为机会只有一次。所以在整个那个夜里，我估计差不多1个小时的样子，我是语无伦次的，我想到什么就说什么。但是可能你表述的时候把最精彩的表述出来，其实那个过程是持续很长的。对，我几乎我每说1-2句话，我就颤抖的给他鞠躬，因为我不知道他会不会放我。我甚至连最后一句话，我记得我临走最后离开那个房间，我说最后一句话，我都是没有任何自信的。我说，您现在如果一会儿有空，您可以试试到楼下，不管是这个公司还是别的公司的赌场去赌一把。如果这一把能够赌赢的话，您可不可以考虑放了我？我当时我走出门口的时候，我很害怕，他万一真的去赌一把，万一输了怎么办？他会不会就不放我了？就是我完全是没有任何的一个把握和胜算的。只是因为我回来了，就是一个很原始的求生欲。对，只是因为我最后可能因为成功的回来了，回来之后，所以我想起那些片段，我心里是有泪又有很多的激动，因为那些东西它并不是我一个有把握的一个方式。对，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可能很多人也关心的，比如说你们到那边是男女是分开的嘛？
还是说哪里混住的？首先在那边的话，我不管是卖到那个农家院子里边，它每个院子只关一种性别，男女是分开的农家院子。那很多不同公司的代理去农家院的选人，选到团队以后，团队里的男女是不分开的。但是在公司住的话，宿舍是分开的。比如说我在第4层楼，可能我这个宿舍，比如说里面住的都是男生，可能隔壁的某个宿舍住的都是女生，男女住的是分开的。但是在团队工作是不分开的。对，就他们说那个基本上男的女的一到了那边呢，基本上就没有了什么性别。比如说女的到那边先被打、被强奸，有的传说是什么撕衣服啊、强奸、轮奸这些有吗？首先在那个地方，不管是男是女，到了那边以后，他会把你身上衣服都扒光，扒光以后，他会有一个大箱子拎，就是每层楼拎上抬上一个大箱子，里面就是不管男女都统一的发一件短袖的 T 恤，发一个短裤，一个大的短裤，还有一一双鞋，女生也是一样的扒光，对，没有性别意识，在那边没有性别的分别。他是男的来扒光你的，还是女的来扒光？分开？就通常是雇佣兵，他们指挥雇佣兵，就是到被卖过去的人，对吧？那你自己到了执行的地点，就是比如说这个公司今天买过来一群人，不管男女，然后他会指挥这层楼的雇佣兵把你身上衣服扒光，他们那边准备一个大箱子，箱子里面很多的短袖的 T 恤啊、短裤啊、鞋，那边就是个标配，就是让你只穿一件短袖 T 恤、一个短裤，还有一双拖鞋。是雇佣兵来扒，还是说雇佣兵让他们自己扒？就雇佣兵来扒。就在那边是没有性别的一个差别对待的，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在那边呢，我看到有一些看起来具有姿色的女生，因为那边有很多未成年嘛，有姿色的女生，包括一些未成年，确实会被一些团队领导带到他们自己的房间，可能进行性暴力。但是这个时候他不会那么明目张胆，他会明目张胆的把这个人带到他的房间，至于在房间发生什么，我们也看不到。对，他可能有的特别有姿色的女生，或者一些小鲜肉，就很未成年，真的会被不同的团队领导轮流带到不同的房间。但在房间里发生什么不知道，只是感觉出来以后他们很憔悴。那比如说对你的有没有一些训虐啊，做一些这种惩罚，不出业绩啊？如果不反抗的话，他不会刻意的性虐待的，他可能只是就是说简单的，不管是烟头烫啊，对吧？像我隔壁那个团队喜欢烟头烫，像我这个团队喜欢用就是说你只要没有反抗，就拿棍子打屁股往下打。但是有一次我看到一个性虐待是这样一个情况，像我隔壁那个团队，他也是5个小组长一个大领导嘛，然后有一次他里面有个小组长是个女生，可能在那边待久了变成小组长了。那个女生有一次她虐待下面的一个女的，就没业绩的女的。她怎么虐待的？她当时呢，她因为那边有个水泥台阶，这个女的小组长呢，她先笑了招手，把那个下面那个女生招到台阶上，到她那个电脑旁边坐着。然后她起来，这个女的小组长起来，从她的那个化妆包里掏了自己的口红，先给自己就是涂了口红。然后呢，她在拿着镜子照了那个女孩子，用自己的口红给那女孩去涂得很漂亮。这个时候呢，她把口红和镜子收起来。这个时候突然啪的一下，把那女孩往那个键盘上啪的一按，然后拽着她头发薅起来。这一薅起来的时候，那个女孩子那整个脸就变形了。你想那一瞬间感觉就跟打乒乓球一样，啪的一下就把她按到就是那个键盘上，没有理由，因为那女孩可能没业绩，是这样一个虐待方式。就等于那个女领导也是基本上失去了人性。对，我觉得在那边待久的人，他只要能成为领导的，不管男女都失去了人性。那有没有男的虐待女生呢？有啊。他是怎么虐待？有一次一个女生可能就是那个女生，我有看到她被不同的领导带到房间，我不知道是不是性暴力。那女生呢，每次都会好像有一些反抗，就刚被卖到那儿几天都有反抗，不听话，然后不听话的很快她就生病了。生病了以后呢，他们那边会叫外面的医生来挂水，但是要花钱，挂一次水1300块。但女生肯定没钱也没业绩，那个领导居然好心的给她出了1300块钱。那挂水怎么挂的？在那隔壁那个团队，就是他把他的水挂到那个房顶上。其实很高，那边房子很破嘛，挂到房顶上。这女生她那挂水的那个输液的够不到嘛，她就站起来就是站着挂水。然后呢，医生已经走了，收了1300块现金走了以后呢，等到一会儿这个输液快输完的时候呢，这个领导下来了，下来以后好心的帮这女孩把那个针拔掉，对吧？拔掉之后突然间往身上一扎，就跟容嬷嬷一样，突然一扎，然后扎完之后那女的叫了一叫以后，她噼里啪啦打。然后就带了脏话，就说谁让你天天不听话的，就是可能那女孩每次刚被买过来几天，每次被带到不同的房间，她都不听话，就可能不服从他们的性暴力，就这种虐待。对，因为我在网上有看到有说什么当众的那种性虐待，比如说用那个电烙铁啊、烙乳头啊、踢阴部啊，这一块有吗？我在那层楼，就他每个团队都有自己的一个不同的方式。我在那层楼没有看到这些什么电烙啊什么的，虽然他们雇佣兵有电棒和枪，但我在那层楼没有看到这些方式。我有看到他们可能就是不听话的女的就抽着烟往他
这个就是关键部位去烫一下，对。但是在那边我最清楚的就是看到有一个女孩子，就是说她本来被一个领导看上了，她也很听话，但不是在7楼，在别的楼层很听话，最后不是怀孕了吗？那怀孕之后呢，那个团队领导带她出去，就是出门到街上的就是去做 B 超，但是好像是。就是1个月内做了2次，都确认她是个怀的是个女孩。那个领导他毕竟在内地，他属于那种农民出身，他是要传宗接代，要男生的，希望能生男孩子。那这个女孩可能被他也玩腻了，发现这个时候是个女孩，是个女胎，她不想要，他就折磨她，就想把她卖掉。那卖掉之前呢，就让那个雇佣兵把她那个戴着手铐守在那个楼梯口嘛，让他一只手戴着手铐就上下蹲，一直到蹲到最后，让他那个胎儿没有了，流了很多血，就后来把他给卖掉了。这是一种虐待方式，我有看到，其实这个是你看到的，我有看到的，而且在那边我。听说他因为每层有2个团队，那7层楼一共14个团队，他有的团队就是如果业绩排名倒数的话，就比如说可能这最近的1年、最近的半年，这个团队的业绩一直排名倒数第一的话，其实这个团队领导也很有压力，他会被公司的老板要给他降级，降成组长。有一个团队就是那个团队领导业绩一直不好，被降为组长，他不干，他不愿意当组长，那个然后不听话，那就把他也。就是守在那个楼梯就折磨他，就像你说的各种电棒，各种折磨他，各种折磨。所以在那边其实有时候那些泯灭人性的那些所谓的小组长，那些团队领导，他们也有压力，就在这里就是一种内卷的感觉，在这里也是优胜劣汰，因为那个地方没有人性的，你只要做不出结果就会被淘汰。就像虽然你们到了那个公司是分男女住的，对，像那些女生，她在工作过程中、生活过程中，她还会有性别意识吗？没有了，在那边待久了没有性别意识了。你像我回来的时候，就是被救回来的时候，当时他把我身上就是短袖的 T 恤啊、短裤，还有那个都扒掉检查一遍，他好像怕我身上会不会藏什么东西，因为我穿那个拖鞋都让我把脚抬起来。就那个地方待久了人是麻木的，是没有。检查的过程中，边上女生是在正常工作吗？还是他们已经习惯了？因为包括那里满3个月没有业绩的人会被卖掉吧？被卖走的时候也会把身上的衣服都扒光。因为每个人都只能穿一件短袖 T 恤、一个短裤、一个拖鞋，他会把每个人都扒光检查一遍。在那边就待久了就麻木的。我在那儿待久了，其实在那边从那个公司从7月底到10月初，我看到后来有的人被打出血，看到有的人被扒光，我也麻木了，就是感觉你对性别已经没有了感觉。所以有时候你会发现他们花钱叫了那些色情服务，其实不是正常对他性暴力的，他是有一种变态的感觉。就像我们听到就很多所谓的资本家对，就是可能一些私密的一些行为很变态，他内心已经变态了，已经正常的一个色情服务满足不了他了。